马可福音12章，耶稣阁用譬喻对因讲：有一个人开垦一区葡萄园，四面为篱笆，挖一个酒窟，起一个守望台，将这区园租予佃农。后来出外去远远的所在，收成的时到，伊找一个奴仆去佃农遐，要甲因收远年的果子。因掠迄个奴仆，甲伊拍，赶伊空手倒去。伊阁找另外一个奴仆去，因伤害伊的头壳，甲伊侮辱。后来园主阁找别个奴仆去，因甲伊杀死。伊阁找真侪奴仆去，有诶互因拍，有诶互因杀死。伊也有一个就是所疼的囝，最后嘛找伊去佃农遐，想讲。因为尊重我的囝，毋过遐个佃农参详讲，即个是伊的继承人，来，咱来甲伊杀死，伊的财产就变做咱的。因就甲伊掠起来，甲伊杀死，甲迄出去葡萄园的外面。安尼，葡萄园的主人会安怎处理？伊会来找灭这的佃农，将葡萄园租予别人。恁检毋捌读到这段圣经的记载，起厝师傅所起杀的石，已经成做上重要的基石。这是主的作为，对咱来看实在真奇妙。遐个犹太人的领导者知影耶稣讲这个譬喻是在指因，就想要甲伊掠，毋过惊群众，就离开。因找几下个法利赛派的人，甲希律党的人去耶稣遐，要找伊的话柄，通甲伊陷害。因就去对耶稣讲：老师，阮知你真诚实，无论什么款人，你对待因拢无差别。你只有忠实驾驶上帝的道理。安尼，纳税予罗马皇帝凯撒。有下律法无？阮着纳税，毋免。耶稣看出因的诡计，就对因讲：是安怎要甲我试探？摕一个银币，互我看卖咧。因就摕一个银币来，耶稣问因：这是什么人的像？什么人的字号？因应讲：凯撒的。耶稣甲因讲：凯撒的物互凯撒。上帝的物互上帝。因对耶稣感觉真着惊。有一寡主张无国外的撒都该派的人来耶稣遐，问伊讲：老师，摩西所写的律法甲阮讲，若有人伊的兄死去，放某无放囝，伊做小弟的，着带兄嫂替兄传宗接代。若有7个兄弟。上大个带某无留后代就死去，第二个带伊的兄嫂嘛无留后代就死去，第三个嘛相款。这7个兄弟拢无留后代，最后这个负责人嘛死去。国外一时，因拢国外。安尼，这个负责人是倒一个人的某？因为这7个拢捌带伊做某。耶稣甲因讲：恁毋对。因为恁毋捌圣经，嘛毋捌上帝的权能，因对死人中国活的时，甲天顶的天使相款，无嫁无娶，关系死人国活。恁竟毋捌读到摩西的册，底倒的刺皮迄段。上帝对摩西讲：我是亚伯拉罕的上帝，以撒的上帝，雅各的上帝。伊毋是死人的上帝，是活人的上帝。恁完全毋对。有一个经学教师来，听到耶稣甲撒都该派的人在辩论，看耶稣应了真对，就问伊：所有的诫命中，倒一条第一重要？耶稣应讲：第一是以色列啊，恁着听主。咱的上帝是独一的主，你着专心、专情、
专意、全力疼主你的上帝。第二是，着疼厝边亲像疼家己，无别的诫命比这个搁较重要。迄个经学教师对耶稣讲：“老师，你所讲的真对。你讲上帝只有一位，伊以外无别个。搁讲着用全心、全智、全力疼上帝，搁疼厝边，亲像疼家己，是比献隆重的烧祭甲祭物搁较要紧。”耶稣看到伊应了真有智慧，就甲伊讲：“你离上帝国无远。”迄时以后，无人敢搁问耶稣什么问题。耶稣伫圣殿伫教示的时，问讲：经学教师哪会讲基督是大笔的后代？大笔本身受圣神感动讲，主甲我的主讲，你坐我的正边，到我互你的对敌屈服伫你的骹下。大笔本身讲，基督是主。基督哪会是大笔的后代？有一大群人爱听耶稣的教示。耶稣教示讲，着提防经学教师，因爱穿长衫行来行去，伫市场口互人请安，伫会堂内坐官位，伫宴会坐大位。因侵占寡妇的家伙，挑故意祈祷真长，因为受搁较重的刑罚。耶稣坐伫圣殿奉献柜的对面，伫看人献钱落去，真侪好业人献真侪钱。有一个散车的寡妇来献2个铜钱仔，就是一角银。耶稣叫门徒来，甲因讲：我实在甲恁讲，这个散车的寡妇献入去奉献柜的，比正人献的搁较多。因为因拢是献迎春的，毋过这个寡妇虽然真善车，抑搁摕所有的，就是全部的生活费拢献落去。